冒个不停，一打开就有香喷喷的蔬菜汤，做料理锅具好重要。中油就大手笔砸下7000万送员工意大利锅具。整套锅具大方送，1.5万名员工通通有一套，要价4600元。其实中油直服会每年收入约6亿元，包含员工薪资的5%。不过外界质疑服委会委员特地到意大利验收赠品不合理，中油也特地澄清，他们请假呢都是利用轮休或者是他们自己的休假来办理。金光闪闪，统一集团送上大礼，10万名员工都能拿到1公克重的黄金钞票，上头还印着代表统一企业的4大建筑，要凝聚员工向心力。所以员工拿到以后看到，可以放在家里，放在办公桌上，随时提醒说：“哎，我在一家知名企业，我在一家很照顾员工，或者说有愿景。”以及未来啊，跟过去合并在一起的大企业人工作，他觉得那种工作的团队向心力，对公司的这个向心力啊，幸福感也会油然而生。犒赏员工也有企业很实际，人保将加薪3%到5%，义美也宣布全体员工薪资涨幅至少有6%。但究竟礼物和钱哪个更能拉拢员工的心？过年过节会发一点米啊油啊。我们没有礼品，当然是钱比较实惠啊。送礼物撒奖金，年底到各大企业拼留财，要给员工满满幸福感。东森财经新闻刘慧琪和坤源台北报道。